熟人呢见到都不会太大惊小怪。在哪里，在哪里？不要隐藏你自己。此时，在此刻，这里有我，也有你。张惠妹回台东过年有闪光，过年季竞争男友 Sam 低调入境。新年快乐，大家！一年一次的大八六九的部落烟火要开始了，很期待。阿妹今年农历春节回到台东，除夕也照惯例开直播跟粉丝分享部落烟火。交往十年的调酒师男友 Sam 这回意外同框放闪了。在哪里，在哪里？不要隐藏你自己。此时，在此刻，这里有我，也有你。大年初四这天，阿妹带粉丝们直击被男足丰年祭，镜头时不时带到男友。虽然小两口没特别互动，不过 Sam 乐在其中，看起来跟女方家人朋友相当熟识。他的 IG 呢也记录了阿妹家中举办的张家厨艺竞赛哟。新年快乐，我们现在在联合丰年祭，他们部落要表演了，大八六九，我找一个好一点的位置。现场非常冷，亲爱的，风很大又很冷。哦呀哦，努啊呀，哈咿呀哦啊！嘿呀 ！Oh my god！ 哇，漂亮！我已经直播完了，然后没拍到很多舞，没拍到。漂亮啦，你们帅啦，超帅的。亲爱的，因为呢，我们的族人呢见到都不会太大惊小怪，是因为。就是族人见到呢，都会打招呼就好了，因为今天是所有人的日子。今天联合丰年祭，大家来到这边，对，大家都很嗨，所以呢，主角都是现场所有跳舞的人。好，我差不多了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。